有这么不要脸的政府吗？有这么没有良心的政府吗？那再请问蔡总统、苏贞昌、陈时中，疫苗够了，是我们没有办法过端午节，我们没有办法过暑假，但是我们可以过中秋节吗？公然说谎，说台积电跟郭台铭是政府去把他们征召来，叫他们去买，派他们去买的。这个世界上有这么无耻的镰刀党吗？好意思吗？羞羞羞！在昨天，蔡英文、苏贞昌指挥中心发布让大家无法接受的讯息，那就是专案购买疫苗的窗口已经关起来了。现在只有郭台铭、台积电以及慈济三个专案，其他统统拒绝。昨天，包括我们的行政院也都告诉我们说，因为台湾疫苗已经够了，不用再买了，不用再捐了，让我们大家怀疑我们是不是活在同一个时空。有这么不要脸的政府吗？有这么没有良心的政府吗？为什么说他们不要脸呢？第一个，郭台铭跟台积电在我们的政府卡了一个多月之后，告诉大家，当郭董初五月初就告诉大家他要捐500万剂，一直拖到6月18号，蔡英文才在总统府接见了台积电与郭台铭。接见完了之后，又隔了8天，陈时中才牛步的给了他们专案的授权。换句话说，这一次买到 BNT， 郭董跟台积电是在6月底才取得了政府授权，也就是在短短一个礼拜之内，他们就完成了1000万剂的购买。陈时中，你还有什么脸继续说谎欺骗？换句话说，要购买原厂出品的 BNT 辉瑞疫苗，只要循正常的商业管道，一点都不困难。这也就证实了蔡英文、苏贞昌跟陈时中在去年底拒绝了林权的疫苗之后，就不再购买疫苗。就是这一次700多人死亡最重要的原因。但是现在政府又告诉我们说疫苗已经够了，就全世界的采购，我们不仅输人家输得一塌糊涂，就连在亚洲、在东亚、在东南亚，我们看到全世界都超买，只有我们没有超买。好意思把人家免费送给我们的疫苗也算进去，但是就现在我们政府自己所购买疫苗的到货率却非常非常的低。我们看到这次郭董跟台积电所购买 BNT 的疫苗，不仅在很短的一个礼拜时间之内完成签约，价格30块美金，是陈时中说他想象不到的，更重要的是他也确定到货时间。但是我们以中华民国政府堂堂的卫福部去跟人家签的约，第一个剂量少得可怜，不知道为什么卫福部不敢多买，不愿多买，拒绝多买，更重要的是完全无法掌握到货时间，来的货零零星星。所以虽然把所有卫福部买的跟美国、日本送的施舍的跟慈济、郭台铭、台积电所送的通通加起来，的确国人是可以都打到，但问题是这些疫苗什么时候会到？尤其是政府所采购的疫苗
究竟什么时候会到？这中间有10000000剂的 AZ， 现在的到货率少得可怜，不到10%，不到一成。我们买的 AZ 到货率不到一成，请问疫苗够了是什么意思？疫苗够了是指我们在开学之前所有的人都可以打完疫苗吗？疫苗够了是指我们暑假未来2个月之内就可以大家打到疫苗解封吗？大家都知道答案是不可能。那再请问蔡总统、苏贞昌、陈时中，疫苗够了是我们没有办法过端午节，我们没有办法过暑假，但是我们可以过中秋节吗？你们通通没有办法保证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根本不知道你买的疫苗在哪里。在这样的情况底下，为什么不紧急加购莫德纳跟 BNT？ 事实证明，陈部长不要再说谎了，这些疫苗都买得到，都可以确定什么时候可以到货。今天郭董买的疫苗7月才下单，9月、10月马上就到货，3个月内就到货。你看看人家的效率，你看看人家的能力，你怎么好意思比？你拿什么脸出来比？你居然告诉大家的不是说，哦，原来可以买得到，那我现在陈时中赶快加紧加购 BNT。 你不是，你把门关起来说其他人没行啊。所有的地方政府希望帮他的县市人民来采购疫苗，通通被你拒绝。然后我们的民进党还好意思大内宣大外宣，在全世界的媒体登广告，公然说谎，说台积电跟郭台铭是政府去把他们征召来，叫他们去买，派他们去买的。这个世界上有这么无耻的镰刀党吗？人家要出钱，哎，不是5万、10万，哎，是50亿耶，来帮台湾人民买疫苗。你政府死党活党，最后人家买成了说，这从头到尾都是你的功劳，好意思吗？羞羞羞，还敢拿出去跟全世界讲？不用再讲了，全世界都看破你的手脚了，都知道你只会吹牛，都知道你只会欺骗，都知道今天台湾这么惨都是因为政府政治防疫的原因，只会搞政治，其他都不会。现在还不让我们去买疫苗，立法院编给你这么大笔的预算，不肯拿去买疫苗，就是要逼国人去施打不可能获得国际认证的国产疫苗，居心非常的歹毒。